别被骗了，背后这2把吉他纯粹是我买来装逼的道具。买了吉他2年来，我的水平依旧只能用3个字来形容：集邮子。所谓集邮子，就是只学了几个基础和弦就不思进取，只会照葫芦画瓢，人菜瘾还大，而且还极度装逼的吉他混子，江湖人称家豪。完了 ，AI 家豪弹的比我都好。装久了我也累了，我决定用7天时间自学，直到能写出一首完整的原创歌曲。当然，如果最后我写出一坨屎，请各位不要嘲笑我，谢谢。为了表示洗心革面的决心，我决定给自己搞一把新琴，就是最近网上很火的恩雅 Inspire 键吉他。其实我家里有吉他音响，但说实话，每次练琴还要插线，还要去调那个旋钮，就这个过程繁琐程度真的太消耗我的训练动力了。所以这次挑战既是逼自己一把开始训练，也是顺便帮大家验证一下这种内置音响的吉他是不是智商税。那么就让我们看看7天后我能憋出什么动静吧。在挑战开始之前，我想请大家鉴定一下我现在的吉他水平。轻轻叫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。说实话，我都不知道我在燃什么。那接下来大概计划就是先重新熟悉一下之前生疏的一些指型音阶。简单来说，它就是爬格子，但爬的是5声音阶的格子。然后呢，浅学一下乐理，把之后要创作的歌曲确定在 C 调。在第1天，我已经深深折服于这把琴的便利性，不用插音响练习的感觉太爽了。就这样，我从白天一路练到了晚上。而选择这把琴最大的优势就是在晚上我可以插上耳机继续练，不会打扰到任何人，通过 Type-C 接口直接连接手机进行内录。我开始利用我过去学过木吉他的和弦，去寻找一段在这7天里我想表达的旋律。就这样，我结束了第1天的训练。第2天，我开始在网上现学现卖，如何把吉他声录到编曲软件里。然后我决定出去走走，因为我觉得我写出了一坨屎，但它到底屎在哪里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也许是卡不上节拍，也许是技术不行，所以我决定戴上耳机，去反复听一个我收藏了很多吉他音乐的歌单。我发现好听又洗脑的旋律往往都是很简单的，而我不仅对拍子掌握不稳，和弦的律动感也很差，想要的音还太多。第3天，我开始思考怎样弹出律动感。我把所有的音乐创作想法和对乐理的疑惑都倾泻给了 AI。AI 告诉我，电吉他更适合封闭和弦与强力和弦。然后我在纸上画了下来，并一一弹奏，感受它们之间有什么区别。G5在，因为封闭和弦没有空弦音，所以在扫弦的时候可以增添律动感。就这样，我练了1下午。晚上我毅然决定把今天练习的声音录下来，听听效果。我决定就定在这几个和弦里进行创作和练习。我尝试性的配上了鼓点和贝斯，这坨屎似乎有了一点雏形。现在大概方向已经有了，就差练习了，狠狠练。所以我决定在第4、第5天暂时不学习新的技巧了，而是把已有的东西都给练好。计划着把第6、第7天完全用来录制和编曲。在录完电吉他主要的旋律后，我决定用我的外置麦克风再录一点木吉他的声音，增添厚重感。原本我对这场挑战没有任何的信心，因为我不相信在7天时间现学现卖能搞出什么像样的东西来。但随着这个过程中不断的探索与尝试，我发现好像越来越好玩了。反正就是这7天来，我发现我更愿意去练琴了，因为我不需要接音箱，我拿起来就弹，这个过程还不到5秒。总之，我觉得这是一把很好的练习琴，它的指板不需要维护，它是碳纤维的。我觉得真正阻碍我练琴的，往往就是开头插线的那几分钟，就是那么一点点麻烦，让我在很多时候有练琴的想法，但就是不想去启动它。所以我觉得，相比拥有更多的设备，弹出更多花哨技巧，倒不如想办法先让自己享受音乐。接下来我要带着这把琴去外面练一会儿。